台南市作为台湾旅游的城市的所选，除了丰富的文化资源、伴手礼、小食、甲精致甜点等等，拢是外县市游客必出必买的项目，为台南带来庞大的旅游商机。台南市政府彰化市并处辅导在地特色店家的热情，今年度特别规划享乐台南府城精选的三条厝的外县市展售系列活动，其透过外县市的展售活动，让民众可以就近采买台南优质的商品。彰化市副局长萧富仁表示：“好，台南作为台湾旅游城市的首选，那除了有丰富的一个文化资源，那台南的一个伴手礼小吃，还有精致的一个甜点，都是外县市游客必吃必买的一个项目哈。”那为台南带来庞大的一个旅游商机，那台南市政府彰化局也秉持辅导在地特色店家的一个热忱，那今年度特别规划享乐台南府城精选三场次外县市展售系列活动，那我们也希望说透过外县市的一个展售活动，让民众可就近采买台南优质产品哈。那彰化局今年规划的三场次外县市展售活动，包括在台北车站、新竹搜狗的巨城馆，还有台北搜狗忠孝馆等三场的一个展售活动哈。那也希望说，在后疫情的一个时代，无论是来台湾旅游的一个外籍游客，或者是外县市的一个民众，都可以就近品尝来自府城台南的一个特色精美小吃伴手礼哈。那除了展售活动外，我们今年度也特别规划了人才培育课程，内容包括展售行销课程，还有手机摄影课程，还有社群媒体的一个经营相关的一个课程，也希望透过展售的一个活动，还有课程的一个安排，能够增加各我们台南的一个店家品牌的一个曝光度哈，同时让台南的一个店家看到不同经营模式的一个创新思维。那展售的一个活动，第一场我们会在端午节在台北车站大厅来热闹登场，那随之后会在八月份包含新竹的一个搜狗巨城馆，还有搜狗台北忠孝馆接续会来展开哈。那也希望说有意愿来参与展售活动的一个店家老板能够把握机会来报名啊，那报名可以连接到我们彰化局的一个网站啊。今天参与记者会三间商家分别说明自家的商品，表示是顾小月张小姐，秀兰，大家也都叫我秀兰姐。今天我们一起来做这个享乐台南这个活动，是因为要把我们台南市的一些名特产够推出去，然后让一些台湾的民众跟海外的游客来台南，可以看到我们各家各产品的优势，而且进而把这些产品让他们带去他们的家乡回味一下，然后知道我们台南用心做的，然后用心做的产品做出一个好商品这样子，然后也提供他们好期待。所以说呢，这几天刚好临时当下也接到我们金发姐全部这边的邀请，我们三五的一个政党这边。因为这样子的活动，明年400年的活动，然后我们台南市的文化观光协会也会很尽力的、用心的一起来办这个台南跟台北的一些联展，来推广我们台南明年的400年的活动。那也希望说，媒体，因为最近也常常出现一个板沙的薯条，那板沙的薯条啊，我觉得这是个题外话，可是相对它是把游客带进来的一个很好的话题。那也谢谢我们各位媒体们这么努力用心的在写我们台南，在报道我们台南，把我们台南最好的一面推广出去，然后把我们台南最美的一个风景跟最棒的产品一起来往外面去推，然后让各位是让一些世界的一些朋友们，或者是侨胞们回来的时候还记得我们的台南味，那个勾扎的河虾，谢谢你们，谢谢。我是红星制香铺，我是第二代。那我们是民国54年创业，那刚好是我们台南四百，是明年也是刚好我们60周年，
所以我们非常感谢金发局市政府哈，我们这次有配合他人四百搭配数做一个独特的商品。好，那我们的商品来讲的话，其实深获国内外知名的大庙，像这一罐是南昆生代天府，就是我们台南最有名的一些庙宇所用的香米，那它是跟我们联名合作，哦，这个是南昆生代天府。那还有就是我们台南，哦，有一个是那个统一狮棒球队，哦，统一狮棒球队，那这个也是统一狮棒球队跟我们红星制香部首度跨名跨那联合做出的一个沉香款，哦，那还有就是说北港五德宫五路财神庙。哦，他也是来寻求我们台南红星制香部的香部，那我们推出一个联名款的。好，哦，那感谢新发局就是跟我们合作哈，哦，那我们是第一次就是搭上了新发局的顺风车，那我们去到了那个百货公司，那也获得相当大的回响跟好评，所以把我们的好的香品走出台南。那我们现在感谢新发局，那我们现在的下一步是想要去跨进东南亚，好，所以我们目前就是在规划说我们想要去做东南亚的生意，所以非常感谢金发局的长官哦给我们这次的机会，所以我们想说哦，在地家里老60年的老乡店，那怎么突破说跨境，就是说跨出这个台南，那享乐台南来讲的话，要带出什么好的香品，就可以来找我们红星制香部60年的老店哦，啊，感谢大家，谢谢。其实这个是我们台南地形那边的水果干，都是今年的爱文芒果。重点，我们这个芒果来讲哦，第一个，它就是我们只有做这七种水果：杨桃、凤梨、芭乐、那个红心芭乐凯特，还有那个前任果干。哦，啊，这个就是说我们本身在做的时候，第一个我们是不加任何香料、防腐剂、色素，完全都没有。但是我们这个产品就是说，我们有一点微糖，就是微糖做起来，就是它其实那个糖是可以代替防腐剂，就一点点，而不很甜。等一下这边有，大家可以来试看看。我们也感谢说金发局有一直在有这个舞台，让我们出去推广我们的产品，把我们的产品推广出去。现在有很多人就是到特地从台北、高雄啊、台中都会到台南来买我们的水果干。啊，这个是我们这个是外销日本的那个礼盒，我们在台湾的销售也不错。像以前我们现在有的电温喜饼，他们都用喜饼，有的人都一大盒，不然他不能被这样比较合理的是，有的用这个小的礼盒，红色的当电温礼品在送。我们也做了好几组，这样也很不错，推广出去也很好。三条厝的展售活动首场将于端午节期间在台北车站一楼大厅闹热登场。另外，八月份有苏果新竹制程馆和苏果台北总销馆接续展开。活动闹热招商中，名额有限，欢迎有兴趣参与展售活动的店家、头家，把握机会立即报名。以上是台北网新闻网报道。